晚安，欢迎打开常识黑宝子，我是你们的解密人。现在，请你闭上眼睛，想象一下这个场景：时间是凌晨3点，地点是台北某个宁静的老公寓，卧室里只有冷气运转的微弱声音。突然，一阵如同电钻摩擦水泥墙的巨大声响划破了寂静。这不是隔壁在装修，而是躺在你身边那个最亲密的人发出的声音，甚至可能就是你自己发出的声音。在台湾传统的观念里，长辈常会笑着说：“哎呀，你看这孩子睡得真香，打呼打得这么大声，肯定是一天工作累坏了，睡得真沉。”但今天我们要拆解的这个黑雹子，将会彻底粉碎这个温馨的误解。因为在医学的监测仪器下，你听到的每一声如雷贯耳的呼噜声，其实都是一场发生在呼吸道里的暴力事件。更精确地说，那是一次次濒临死亡的救讯号。让我们把镜头转进你的身体里，看看当你入睡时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我们可以把人类的呼吸道想象成一条通往肺部的松软隧道。当我们清醒的时候，这条隧道的墙壁，也就是咽喉部的肌肉是紧绷的，维持着通道畅通，就像撑开的帐篷，空气可以自由进出。但是当你入睡后，尤其是平躺的状态下，全身的神经开始放松。这个时候，这条隧道里有几个特别调皮的构造开始惹祸了，分别是你的软腭，也就是口腔深处上面软软的那块肉，还有那个悬在半空中，俗称小舌头的悬雍椎，以及最巨大的障碍物，你的舌根。在重力的作用下，这些松弛的组织会像失去支撑的窗帘一样往后塌陷，这直接导致了上呼吸道变窄。这个时候，物理学上著名的伯努利定律就开始作祟了。请记住这个定律：当气流通过变窄的管道时，流速会变快，压力会变小。这股变快界湍急的气流会将周围松弛的黏膜组织吸过来，疯狂地拍打，就像台风天被狂风吹得啪嗒啪嗒响的帆布一样。这就是你听到的打呼声。根据测量，一般的打呼声平均落在50到60贝贝，这大约是一般人面对面交谈的音量。但如果是严重的打呼者，音量可以瞬间飙升到80贝贝，甚至更高。这相当于你睡觉时头旁边正开着一台运转中的吸尘器，或者是大马路边繁忙的车流声。根据台湾的诺音管制标准，这在夜间人宅区绝对是超标的环境污染。这对枕边人来说，无疑是一种慢性的精神折磨。但如果只是吵，那还好，毕竟戴个耳塞或许能解决问题。真正的恐怖发生在声音突然消失的那一刻。你可以仔细观察一下身边严重打呼的人，他们的节奏通常是这样的：呼噜呼噜呼噜，然后突然间戛然而止，就像被按下了静音键，空气凝结了10几秒、20秒，甚至超过1分钟。你会看到他们的胸口还在起伏，但口鼻却没有任何气流进出。然后突然爆出一声巨大的深吸气，就像溺水的人冲出水面一样。这个过程我们在医学上称为阻碍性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英文是 Obstructive Sleep Apnea， 简称 OSA。 这不是睡得深，而是你的呼吸道完全塌陷，堵死了，空气进不去肺部，你的身体正在经历一场微型的窒息。这个时候，你的血液中的氧气浓度会像坐云霄飞车一样急速下降。大脑的监测中心侦测到氧气警报，会立刻释放大量的肾上腺素和挤压荷尔蒙，把你从深层的睡眠强制唤醒。虽然你不可能完全醒来，你的意识也不记得这件事，但你的肌肉会瞬间紧绷，重新撑开呼吸道，让你吸入那口救命的空气。然后你又太累了，立刻睡着，肌肉又放松，呼吸道又堵塞。这样的窒息、唤醒、再窒息的局型，一个晚上可以重复发生数百次。你以为你睡了8个小时，但在生理层面上，你可能整晚都在做仰卧体操，
你的大脑根本没有进入能够修复细胞的深层睡眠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人明明睡很久，白天还是觉得极度疲倦，开车停红绿灯会打瞌睡，明智力像金鱼一样衰退，甚至脾气变得暴躁易怒。根据台湾睡眠医学会的调查，台湾大约有1/5的成人有睡眠困扰，其中保守估计有超过80万人患有阻碍性睡眠中止症。但绝大多数人是不知者，以为只是单纯的打呼。这里我们要特别提到一个台湾人，或者说东亚人特有的生理弱势。很多人以为只有胖子才会打呼，没错，肥胖造成颈部脂肪堆积，确实会像围巾一样勒住呼吸道。但在台湾的耳鼻喉科门诊里，我们常看到很多体型标准甚至偏瘦的人也有严重的呼吸中止症。为什么呢？这是因为亚洲人的颅颜结构通常下巴比较短，或是下颚后缩，这导致我们的呼吸道天生前后径就比较狭窄，舌头原本的放置空间就不足，一躺下就更容易往后堵住。这种先天结构的劣势，让打呼这件事在台湾成为了隐形的国民病。如果你怀疑自己有这个问题，医生通常会建议你做一个整夜的睡眠检查，并用一个叫做 AHI 的指数来判断，也就是睡眠呼吸中止低通气指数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计算你每小时呼吸停止或变得很微弱的次数。如果 AHI 大于5，代表你已经跨过了病理的门槛；如果大于30，那就是重度患者。这意味着你平均每2秒钟就会窒息一次。试想一下，如果你每2秒钟就被掐住脖子10秒钟，这对你的身体会造成什么伤害？长期处在这种间歇性缺氧的状态下，你的血管内皮细胞会受损，交感神经长期亢奋，这会导致什么后果呢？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的风险会比一般人高出好几倍。甚至有研究指出，它与糖尿病、性功能障碍以及夜间猝死都有高度相关。所以千万别再把打呼当成睡得香，这其实是身体在求救的信号。那么，面对这场呼吸道的灾难，人类发明了什么对抗手段呢？首先，如果你去医院检查，医生通常会建议你做些行为改变，比如侧睡，减少舌根后坠的机会，或是减肥，减少颈部脂肪的塌压。当然，还有戒酒，因为酒精是中枢神经抑制剂，会让肌肉更松弛，更容易塌陷。如果这些都没用，我们就要进入物理干预的阶段了。对于轻度患者或是因为下巴后缩导致打呼的人，牙科医生可以制作一种止鼾牙套或者是口腔矫正器。原理很简单，就是利用牙套强制把你的下颚往前拉，连带把舌头往前带，打开咽喉的空间，就像我们做 CPR 急救时要压额抬下巴一样，来保持呼吸道畅通。但对于中重度的患者，目前的金色标准其实是一种看起来有点像战斗机飞行员装备的机器，叫做连续性阳压呼吸器，简称 CPAP。很多人一听到要带机器睡觉就很抗拒，觉得像是重症病人，但它的原理其实非常优雅且符合流体学。既然你的呼吸道是因为负压而塌陷，那我就用一台静音的风扇，透过面罩持续对你的呼吸道灌入一道正压气流。这道气流就像是一个无形的气动支架，在不接触任何组织的情况下，把塌陷的呼吸道温柔地撑开。实验数据显示，佩戴阳压呼吸器后，患者的 AHI 指数通常从几十次瞬间降到5次以下，血氧浓度恢复正常。很多人在试戴的第一个晚上醒来后，会有一种重生的感觉，因为那是他们几年来第一次真正意义上睡饱了觉。当然，医学界也有手术的选项，比如悬雍垂颚咽成形术。简单说，就是把喉咙里多余的软组织给切掉，把路拓宽。但手术非常痛苦，且复发率不低，所以现在医生在评估时会非常谨慎。总而言之，这3克重的舌头和软腭，如果不受控制，可能就是压垮你健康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所以下次当你听到身边的人发出巨大的打呼声，然后突然静止不动的时候，别犹豫，推他一下，或是建议他去各大医院的睡眠中心做个检查。这不是在扰人清梦，这是你在救他的命。
关于这个世界，你以为你知道，但其实你不知道。我们不生产焦虑，我们只还原真相。如果你对今天的揭秘感到精盛，请订阅尝试黑盒子，并把这一集影片分享给你身边那个打呼像船进站的朋友。我是你们的揭秘人，我们下集见。